从前有一只可爱的小橘猫，它叫片片。片片生活在一个温馨的家庭里，它的主人是一个善良帅气的小帅哥。小帅哥非常疼爱片片，每天都会给他准备美味的食物和舒适的生活环境。然而有一天，不幸的事情发生了。小帅哥突然生病住院了，家里只剩下片片一个人。片片感到十分孤独和无助，但他知道必须坚强起来，等待主人的归来。于是，片片开始学习独立生活。他学会了自己寻找食物和水源，还学会了自己梳理毛发。虽然有时候会遇到一些困难，但片片从不放弃。一天，片片在森林中玩耍时，遇到了一只受伤的小鸟。片片心生怜悯，决定帮助小鸟。他用树叶为小鸟搭建了一个临时窝，并用自己的舌头轻轻地舔舐着小鸟的伤口。在小橘猫的悉心照料下，小鸟的伤势逐渐好转。为了报答片片的救命之恩，小鸟告诉片片一个秘密：森林深处有一棵神奇的大树，树上结满了能够治愈一切疾病的果实。片片听后心中一动，如果他能找到这些果实，就能治好主人的病了。于是片片踏上了冒险之旅。经过一番艰难险阻，片片终于找到了那棵大树。他成功摘下了几颗果实带回了家。当小帅哥吃了果实后，他的身体果然渐渐康复了。小帅哥对片片感激不已，他更加珍惜与片片之间的感情。而片片也明白了，无论面对多大的困难和挑战，只要心中有希望、有勇气，就一定能够战胜他们。